OK， 大家好，我是贝拉。那我们要来看到呢，第二场 No Brain Rush 对上 Tank Storm。那在这里呢，是夏库拉斯高原了，夏库拉斯 Plateau。那在这里呢，11点钟方向，紫色的神族就是 No Brain Rush， 来自 Rush 战队 ，Rush 中队吧。中队可能比战队好听一点，没有关系。Tank Storm 呢，在这里是来自 Storm 的中队，那或者是队伍，或者是你知道 Team Clan 都可以。那刚刚第一场呢，有一点一面倒哦，因为一开始呢，空中近点呢完全被这个 No Brain Rush 来利用了。那 Tank 呢，刚刚可能也没有想到说神族这样子打，那没有防好，可能反要来克这个神克这个神族的虚空凤凰呢，单位不够多，数量不够多，最后出来的兵呢，也是你知道蛮威猛的哦。那个刚刚神族那一场，那经济呢也是整个有偷到就对了。一开始的空窗期没有抓到，非常可惜，就是没有被人类抓到啦，没有抓到机会来做攻击的动作。那么星海呢，你还是最好呢是常常能给对方压力就给对方压力，不要就是尽量牵制对方。好的，那，对，没有错，我确认一下，直播没有问题。好 ，No Brain Rush 呢，盖下了 BG， 然后盖下了一个瓦斯处理厂，人口已经到了15。那人类呢，在这边也是一个兵营，那么还是在门口盖下了一个补给站哦。还是不是很觉得门口下补给站是保险的事情，因为当神族打来的时候呢，他第一个打不上来，就是先打你的补给站。那你呢，如果补给站数量不够多，你会马上卡人口。这个呢就是比较悲惨的事情了，所以尽量不要让自己卡人口哦，尤其是在这个大战当中，就像虫族呢准备开打的时候才发现王虫补的不够多。那也是蛮衰的事情。好这边一支的陆战队出来。哇，这个甩枪没有甩到。可惜了，还差两下。那么探测机呢，成功的回家。不过探测机好像也没有进去到人类家里，完全不知道人类家里在做什么。好，人类呢是先放下了科技实验室，然后马上研发震撼弹。那么第一只的胖胖，也就是掠夺者呢，准备出来了。好 ，No Brain Rush 在这边营运呢，已经两排的工兵，然后还有一个满挖的瓦斯。一个 BG 一个 BY 的空间之门也正在升到了27、28秒，目前呢在4分钟左右的游戏时间。好，狂战士在这边追这个太空工程车，那么太空工程车一开始也是可以在里面多绕一下，等到对方的追猎者出来呢，你可以再退哦。好，星际之门，那么又是呢可能跟上一场类似的开局了。不过在这边呢，我们这一次两边的开局是一个非常原点的开局，所以虚空可能比较没有这么好用，如果太早被发现的话呢，很容易就被这个 counter 到，被 counter， 很容易被克啊，被反克。那么好 ，Tank Storm 呢？这个时候盖下了另外两个兵营。那么目前的，它原本是一个兵营哦，然后呢，马上开出了指挥中心，就是马上呢营运起来，然后呢，盖下了另外两个兵营呢，来补满这个空间哦，因为他花了400块呢，存了400块，然后也花了400块呢，在这个盖这么什么富矿上面。那么这个时间点就会比较没有兵。那如果对方要打来的话呢，那是不好处理的事情。好 ，No Brain Rush 开局一样哦，一个 BG 一个 BY 呢，马上就是星际之门，然后一个虚空。星际之门下去之后呢，是先存了400块啊，星河，然后呢虚空。那么星河呢也是快要好了，人类的二矿呢也是好了，那么可以先好星轨指挥中心，马上竖星轨，然后这个时候人类盖下了另外第四个兵营。目前的科技还停留在兵营哦，还没有看到任何的科技，任何的科技在爬升，像是军工厂或者是星际港。好 ，Tank 呢在这里呢，第二个瓦斯精炼厂已经完成了。
好，不知道各位有没有发现，三个种族的瓦斯都名字都不一样。神族叫做瓦斯处理厂，那么人类呢叫做瓦斯精炼厂，然后呢虫族叫做瓦斯萃取槽。那么在英文里面，这三个瓦斯呢，就是也是名称不一样，所以我觉得应该是因为这样哦。那么为了区分呢，他们的确是不同种族，所以呢，就是分了一下这个瓦斯的名称都分了。不过精炼厂跟处理厂呢，我自己听起来是没有什么太大的差别啦。好，两台虚空来集中火力呢，在兵营上面。好，这里有大概九支的陆战队，这个九支陆战队呢也是要控好，没有控好的话呢就不好打了。那么九支陆战队现在是有打针可以用。当你看到这种状况的时候呢，你打针你只要打一两支或者是三支就够了。那么这样子就足以吓跑对方的虚空，不用全打呢，反而你自己的兵会血少。哦，那全打了有没有？两只、三只，可能甚至四只，或者是好，如果对方虚空多的话呢，你打一半也可以。重点是追上对方，然后给对方一些吃一些子弹，对方就会怕了，就会退了。好 ，Tank 呢？这个时候人口到了6253，那么在这里 No Brain Rush 呢是6865，所以稍微有点差距。神族呢稍微领先，然后在这个经济上呢，四十四支的陆战队啊，不陆战队，我看着探测机讲陆战队哦，44支的探测机对上31支的太空工程车，这差距有点大，差距有点大。那么神族呢，两个矿已经挖起来，而且已经算是可以看似满挖了，这边是绝对满挖了、哦。好，营运呢相当的不错，算是相当的威猛。好，手主呢在1300对上1300，但是人类呢是有两只矿螺在帮忙的，矿螺呢只会给你270的收入而已哦，90秒钟而已，所以这边的收入呢，不算矿螺进去的话呢，其实少很多。人类在这边二矿呢也是没有这么足够。好，人类这次打的其实是很保守哦。在自己的家里呢，一个飞弹炮台，然后在门口也是有两个，那么还没有要打算要推出来。有很多的兵都在家里哦，因为刚刚的虚空呢已经有吓到了，不知道虚空什么时候还会再过来。那么还是存了一些陆战队在自己家。